你为什么想说这么美的通道又是私人私家通道，为什么要开放给民众来看？因为有朋友带我们这边的社大摄影来这里，然后他就直接分享到网络上，结果网络上大家就看到我们家的美图，就大家就来想要来亲眼目睹一下这个美景，所以就一年复一年，到现在已经也，他好像从2015年开始到现在，也已经快9年了。对对对对，所以每个人越来越多人来观赏我们家的花。那、啊、你们这样压力会不会很大？每一年都要种漂亮的花？其实只要你们很安静的来，因为大部分都是一些喜欢摄影的人来，他来的花都是很安静的，而且是远远的跟他们拍。嗯，他你们想象就是说一朵花的话，我一个人独享的话，跟100个人独享，1000个人独享，你只要不去触摸它的话，它还是那么美。那么美，所以我建议说，我们花分享的话，你们尽量不要去触摸它，让美景有更多人来看，更多人分享。分享您行下来的秘境给大家。对对对对对对。然后，当然啦，能亲身细雨的话又更好，因为毕竟如果像早一点来的话，假日的话，小朋友睡得比较，所以能亲身细雨的话，不要干扰到别人，最好最棒的。